看過去靠摩佬，性格勁累，到了革職以後沒法再聚，而等到保雅斯與油王共對，揾佢入隊。被玩弄見爸爸，深深不忿，卻霎眼看出他多了皺紋。雷斯他亂咁衝，後防上犯錯，太令我擔心。最可怕是壓得太前，我怎上路 AVB 變歷史，麻木地壓上，唔回防然後又輸。令高爾又嘆，馬達沒法再得志。最慘是字學到卻遲疑，救出一秒即刻保重無藥醫。忙亂是中堅，跣腳再企了一天，要過要爆要扭他也好，追到偏要等下一次。費托冇奔佬，方似垃圾，轉踢法得到是沒法入球，連冬甩都過到，但埋門右撻，恥笑未止。用列治夾拉斯都應該救，費托佢似當飛，只欠入球，無獎杯得到手，又和埋熱刺。在乎那槍手，最心痛是對巴塞時，我怎上路？黑色魔獸創歷史，延長後發泄，紅黃連環如瘋子，望歐冠掠過，老細沒法說中意。費九確是買不夠合時，只差一季，高峰都已變歷史。從來亦放肆，便冇了態的軍刀，要借要放要怎麼也好，不信這阿巴撐保亞斯，收起那諗白未出幾多秒，這幾秒能夠做到又有多少？就算少，足夠油王除掉多少老頭，多少次狂人，太多風球，卻不懂愛石崖山。人在發震，想起波士炒有人，又一季未過，笑誰已覺不吸引。阿斯無雲，對不過是人，理想很遠，計好3季卻未肯，來日別傷心，阿記會替你開心，馬蹄有太多新的變更，不要等到獅子虎困。